以睡在一起的。我不想跟他睡在一起，我不想跟他睡在一起。我很想跟你睡吗？我很想跟你睡吗？他是真生气的。是啊，是啊，是。来，整一杯。喂，今天不喝酒了，不喝酒了。你俩今天一路在冷战。我从来是不喜欢跟人家冷战。40岁的人了，还提劲儿，那你跟小姑娘有什么区别？哇！我今天十几个小时都是这个状态，所以你不让我发出来，这些事儿没完。哇，没好棒！哇！嗨，K 哥好，可以进来吗？哦，大王，欢迎大家。把你的记忆记在心里，就听说任静姐是一个很会撒娇的女孩子。我不会吧？好温柔啊！美丽的人生，善良的人。心痛心酸心事太微不足道，我们分手的时候已经说不出什么了，就是去民政局办了证，然后到地库里就说，哎，你慢点开啊，就再也不敢说什么了。谢谢你们送给我和张赫一个巨大的礼物。一生难得缘分，为何轻易留下遗憾。我非常的感谢老王，我们认识，哎呀，19年是吧？现在我要准备好跟他说再见了。这是最后一次，我给你唱这首歌。